中医药电台，网址 www 点 ahontp 点 tw。四进八工新比例，七情六淫擦病情，单个完善中国法，医德用心天地地，阿红健康万堂。这个节目是由中国医药大学中药师李明杰中医师制作。每礼拜一到拜五，我李老师阿红成困现场主持服务，介绍中医医理、病理、药理，包括中药、草药、病例医案，以及着名床、药方免费提供。对中医药有兴趣，或者是讲身体为平安，腹肚定定咧做药厨，心情袂轻松。袂顺遂的朋友，来，大家互相知识的这个相交换。人讲见一时，中一智，先生显示主人福。无小气言，互相理解，互相探讨，在临床上这个参考，敬请注意先进动刀，多加批评指教，感谢努力。各位亲爱阿红健康万谈，咱这侪网友观众，大家逢运快乐，大家好。真欢喜，伊个甲咱这个阿红健康万谈这个时间吼。来，咱本节目是伫阿红中药电台，每天拜到拜五下晡时4点开始，到6点。由我李老师阿红成困。甲咱诸位网友观众做伙来探讨传统的这个中医药，以及到咱身体健康的一寡这个问题吼。来，咱来先看吼，今日的这个健康新闻呐，伊讲安怎呢？伊讲吼，若是家扫袂停啦，爱小心啦，小便毋倒拖甲变癌啦。伊即个标题吼，阿红看看吼，伤过耸动去，伤过耸动去。你感冒扫，袂扫甲变癌啦，这你放心啦。所以我感觉吼，有一寡人就是安尼生。伊讲伊专业哩，讲到底，你若讲小便拖甲会变癌，那么阿红认为讲阁会用个过水。但是伊即马咧讲家扫，这扫袂停啊！伊讲吼小心小便会拖甲变癌，即种诶是，在我来讲是无啥可能，无啥可能，来。咱来看
内容。伊讲哦，最近天气吼比较咧较湿较冷哦，你有家扫的这个症状吗？小心这个家扫若扫伤久有时毋是干那讲感冒，伊的这个肺部的这个疾病甚至可能是肺癌在阿峰来讲，无啥可能。安怎讲？因为你若讲再来有肺癌这个感冒扫感冒所来引起这个肺癌会较严重，阿峰要相信。因为阿峰学医的哩，所以我看有诶，都根本都毋知是外行人，也是内行人所讲的，我都看都。所以我上爱吐即种诶要互大家讲你看新闻你家己本身爱用读壳，爱有智慧，莫讲人报你就去倒安尼。所以报甲你家看，对毋对？但有诶讲爱食安尼啦，像人咧讲有诶讲即个营养拢伫果子诶即个皮啦，对毋对？即摆讲果子拢有迄落农药啦，是毋是安尼先？你是要安怎选择？皮拢嘛较歹食，对毋对？湿见干酸溜溜，对毋对啦？好来，咱转来主题那么提醒大家如果若扫持续超过这个3礼拜以上上介好爱赶紧就医，无可能啦。安怎讲无可能？无人讲扫上3礼拜，扫到遮严重的了后才去找医生啦。是安怎阿峰安尼讲？是毋是俗语有一句话？下句袂论的扫啦，对毋对啦？就是表示扫，人就无法度通做代志啊，是毋是啊？扫甲袂困的啊，袂食啊，对毋对啦？哪有可能讲3礼拜了后才来咧看医生啦？是毋是安尼？你若讲有肺癌毋是干那扫3礼拜，头一个安怎有痰，搁续来安怎有肺啦？这是对癌的这个思考啦。你若直直扫，你讲的肺癌，对毋对啦？伊即马咧讲的最近的天气较冷较湿对毋对啦？伊是嘛安尼开始的对毋对啦？伊讲若安尼扫落去气拢会咳出来，就无搁讲安怎。那么天气变化大，总感觉脑后猫猫，也直直咧扫。如果扫一个礼拜，会用讲只是单纯的这个感冒，爱多休困。但是若扫紧爱1个月，你就爱小心啊啦。那么这就是无单纯啦，医生提醒啦。那么扫有分真侪种莫轻视啦，当然的啦。都阿峰伫咧讲的。你肺癌无可能讲亲像头一开始咧讲咱扫的时阵扫到尾就变肺癌，这无可能的代志啊，对毋对啦？因为肺癌伊有肺癌伊的即个基因中医伫咧讲的有迄个机理有迄个原因毋是讲讲的时阵有诶讲发现着就癌即种诶几率是个案真少。安怎讲呢？伊癌伫咧体内，你甲想看觅咱体内本来就无迄个癌走出来对毋对啦？虽然讲有一寡西医认定讲咱人
逐个人拢内面拢有即个癌的即个基因啊，是你有爆发无爆发啊？因为安怎讲，癌甲即阵啊，伊的即个成形，伊的即个原因拢啊查袂出来啦，拢啊查袂出来讲什么原因会生癌，对毋对啦？啊，当然啦，若甲安尼，逐个拢会生癌，伊安尼就站得住脚嘛，对毋对啦？所以医生哦提醒啦，哦，烧有分真侪种啦，莫轻视啊。简单来讲啦，你上好吼爱注意除了烧，身体还佫有啥物倒位啊不适的地方的症状，这安尼就对了，安尼就对了。如果会像你是啊，拼命伫咧扫，那么一讲话就想要扫，那安尼生哦，你有可能是慢性的即个脑炎，爱加啉一寡水，莫食刺激的即个食物。我甲你讲，遮阿峰要补充一个啦。伊讲哦，你可能是慢性的即个咽喉炎啦。我甲你讲，嘛有慢性的即个支气管炎啊，啊甲啥物？啊甲气管炎啊，这伊还佫无讲落去，我佫甲补充啦。喏，那么如果哦，你若暗时啊扫袂停，胸坎啊吼会感觉烧咧即种的即个症状吼。早起时啊起来吼，会口臭哦，啊，安尼就要注意啊，有可能哦，胃酸哦，伊的即个逆流哦，算讲益酸就对了，哦，所来引起的啦。那么若是要困进前哦，就莫食宵夜啦，嘛较少食一寡即个甜的物件啦。这伊咧讲阿红动感。同意啦，安怎讲？你若食落去吼，啊，即个倒去困吼，因为咧困有消化无有，但是会较慢。啊，较慢你就知影，较慢吼，伫咧胃的若无真紧的消化吼，就会安怎？就会发臭。所以早时啊起来，胃部既然够臭，你搁消化去，嘛还佫有迄个臭的，迄个气味啊。对毋对啦？这是合理的，哦，这是合理的。那么另外哦，另外的时阵若是有高血压，哦，若是有食高血压的即个药啊吼，嘛爱的时阵呢，嘛会动不动就会打扫了。啊，你甲想？这个大家爱注意哦，我阁讲一遍。另外，若是有食高血压的这个药物，嘛会动不动就想要打扫，表示讲安怎？表示讲高血压有一寡这个副作用啊。那么最后吼，换一个新的这个处方呢？是安怎安尼讲？就是安那，即个处方对你无适合啦，对你有安那有副作用啦，啊，要是讲你食这有并发症啦，食这个高血压的这个药啊，所以阿峰定定伫咧讲，奇怪哩，啊，这个西药副作用遮尔啊大，遮尔啊多，大家都偏偏要去食哩。啊，人讲的说三好加一好，对毋对啦？啊，所以吼，叫人讲最好吼，爱换一个新的这个处方啦。啊，这嘛毋对咧，这安尼讲话毋对。这应该讲你爱去甲医生讲，是毋是讲这个旧的这个处方有副作用，对毋对啦？安尼才对了。什么你搁讲上好你换一个处方，我甲你讲，患者伫咧西医的吼，无权通去换处方啊。安尼你听有无？你著爱甲医生来切过，来参详，对毋对啦？啊，
所以有当时啊吼，有一寡吼，伊伫咧写拢无过滤东，无过滤西的。阿红看起来有缺点的，我就会补充；有怀疑，我就会分析解说，好对毋对啦？安尼你看阿红伫咧报告新闻，对毋对？安尼你毋着增加一寡知识，对毋对啦？啊，甲一寡即个资讯，你讲对毋对啦？那么上惊的哦，上恐怖的啦，吼，就是讲的什么呢？家嫂定定有即个龙潭啦，就是讲有规格的啊，一种即个潭，吼，甚至的什么有废尸啊，呼吸的困难啊。当然啦，这就较严重啊。但是阿红嘛要讲啊，伊即个龙潭。爱搁安怎？搁会发臭，这就是爱注意的。表示讲，你内面已经有器官脏腑，有伫咧安怎？有伫咧烂，刷落迄个痰哦，安尼哦，啊刷落去搁会臭，甚至搁有废尸啊。这安尼，你就真正都爱注意啊，吼，都爱注意啊。毋通讲哦，啊，都这个医药咧报道讲哦，啊，若有肺就紧张，无一定啦。有当时安怎？有当时啊，你咧扫，迄个若有气管的微血管破裂嘛会肺啊，对毋对啦？这伊敢有讲？伊这无讲，阿红甲你补充啊。所以有当时爱你看。吼，毋是扫肺啊，你就恐怖啊？毋是啦，即个扫安怎讲？伫空气中，伫即个气管的伫磨，对毋对？当然，即个气管的即个微血管，伊会安怎？伊会破裂，啊，当然就肺啊，就肺死啊。那么要安怎看？就是讲哦，若有新增的即个肺，你较放心啦。若毋是扫出来，若毋是新鲜的肺，你都爱注意，吼，安尼就对啦，是毋是安尼先？所以吼，你甲看伊咧写吼，拢无像阿红咧讲的，搁较细节啦，吼。那么这有可能是肺结核啦，就是肺结核，哦，甚至会什么呢？是肺肿瘤的这个剪掉啦，会剪掉就对了。那么观察家己身体，哦，那么伊的这个种种，伊记得早爱看医生啦。但是我认为讲哦，这无看医生的人真少，哦，无看，因为癌毋是一天、两天、一个月、2个月所来造成的，对毋对啦？迄癌拢算介侪年啊，介侪年啊，哦，要短期内讲5年内要变癌的，哦，即种的扫要变癌的，这是无可能啊，哦，这是无可能，伊本来。就是癌，伊会在咧运作啊。本来癌在咧运作啊，吼。扫袂变癌啦，你放心啦，那么平常时啊，拢爱啉一寡温滚水，莫食薰啦，这是保护身体的这个不利法门啦，不利法则啦。但是哦，阿红要搁讲话讲转来，有诶无食薰嘛是癌呢，对毋对啦？啊，着怪啥？怪二手烟啊，着怪二手烟吼。所以有诶人就是安尼啦，有诶真正，你要研究一样物件，讲绝对性诶吼，真少。安怎讲？阿红定定伫咧讲吼，水质污染、空气污染，对毋对？环境污染，对毋对啦？
佮受到这化学种种的这食物，你讲啊，病的这个成因啊，病的这个病的这个成因，就是讲有这种的病的原因，真少人绝对性的讲安怎安怎才会安怎。原因真多啦，包括本人嘛，对不对？包括遗传嘛、基因啊，种种的啊。所以有的一寡科学家也好啦，有一寡迄落，有的甚至我看迄新闻，有够安怎？当要安怎讲？迄敢若讲伫咧外国，伊对1000外个，伊的即个采，迄个采体啦，就是有遮1000外人，就是伊就断定讲这是安尼。我甲你讲，毋对啦，毋对啦。你甲想啊，世间的人是有偌济，对毋对啦？啊，你讲一下说，几千个、几万个，就要来讲啊，这就是安怎，这是安怎？我甲你讲，未免哦，伤过果断去。所以后定咧看这新闻啊，什么啊，较早我是就无咧甲注意这个，是讲啊，我了后，有伫迄个我就知影讲啊，这到底是安怎？因为我阿红伊的这个见解甲别人拢有小可较无共款，甲一寡专家的见解有诶嘛无共款，是毋是安尼先？因为我有我的看法，我毋是讲干那讲看安尼就讲，毋是，因为我有搁思考。另外，我阁有一寡即个经验，是毋是安尼先？我才了解讲，伊咧讲的根本都伤过耸动啊，对毋对？有的专家嘛是，我看有的几千人伊的采样，几千人的采样，伊就讲啊，这就是安怎，这就是安怎，未免伤过果断。所以我定定咧讲，专家伫咧讲的无一定对，定定咧讲就是安尼先。好来，咱来讲即个。肺癌啦吼，就讲到即个会得肺癌吼，那么咱来参考咱中医，我看卖啊，治疗即个肺癌有一寡的阵安尼，在医学的一寡即个理论哦，安尼无咱理论有当讲了伤济大家听无啊，大家听无，真正，所以咱简单那么中医有一寡即个病名，譬如讲即个气味啦，喂，是，对啊，我即马咧做节目安怎？好，私人的电话，若是节目的即个观众我就会迄个电话就会切去大家听啦因为这是私人的电话拄则咱伫咧讲的即个气味出自即个金匮要咧，即个胃里甲肿瘤伊的即个关系啦。那么有一寡即个病即个病理的即个基础，可能是由于即个肿瘤因支气管伊的即个壁侵润来生长，造成甲即个广泛的即个狭窄啦当然，你若有即个病变，就是讲伊的本来是通道是正常的是正空哩，但是的时阵呢，伊一个病变了后，伊即个狭窄，就是讲伊的即个空会变细，还是讲管会变细，还是讲伊的即个通道会变细，还是伊的即个包括的时阵即个筋骨啊啥，拢会变形，还是安怎？即个问题啦那么，以第三性通气不良所来引起，这是中医的这个讲法。因为安怎讲呢？
咱本来一条狗啊，正常的都簌簌叫啊，对毋对？雨若来，马上都排掉去啊。但是毋是哩，吼，为垃圾啊，苦苦的掉啦，对毋对啦？吼，啊，即个有问题就是安尼生啊，对毋对？哦，啊，所以安怎讲？咱中医伫咧讲就是讲，咱真注重啥？注重气血。你若安尼生，血管若细条也好啦，也是讲塌条也好啦，病就会产生啊啦，病就会产生啊。吼，这是咱中医伫咧讲的即个气血若通顺，身体就较会健康。吼，咱中医的即个理论伫讲法是安尼生。吼，啊，咱嘛是安尼啊，新的物件就无问题嘛。到尾啊，就卡东卡西啦，甚至久来啦，吼，迄个公路。就安怎啊？都散甲新鲜安尼来讲啦，对毋对啦？哦，啊，就破裂啦，当然，就个病就个病就个来啊，对毋对啦？哦，迄就是讲，因为机器讲哦，那么左塔发生气不张，就是讲咱普通即个气，哦，伊个。运动嘛，伊运作嘛，是毋是安尼？所以咱呼吸的物件，呼入去，伊个气会变大嘛，对毋对啦？呼，迄个水啦，我讲了毋对，吸入来，对毋对？伊这气会变大嘛，那呼出去，气就缩来啊嘛，对毋对？是缩小啊嘛。那么你若是拄则咱伫咧讲的，若是有迄落啊，伊气就会影响啊嘛，是毋是安尼？啊，气有影响。当然，气是要创啥？伫呼吸，就是呼吸外口新鲜的即个空气，对毋对？二氧化碳吐出来就是一氧化碳歹物件。啊，既然甲你呼入去的物件较少，吐出来物件较济，那安尼生氧气就不够啊，对毋对啦？所以这嘛问题啊。所以一夫一妻应该是拢平均的啦，应该拢是平均的。吼，才有当维持伊的即个正常的即个运作啦。吼，啊，若呼伤多，还是吸伤多，这拢毋对，这拢毋对。到尾啊，这都是有病啊！吼，这都是有病。所以有关即个病因病机啦，吼，所以咱拄则伫咧讲，就是讲。即个气味的即个病因，气味伊的即个病，那么为什么款的来呢？哦，当然讲啊讲，都讲起的时阵安尼啊，啊一金匮要咧啦，吼，即个什么啊，即个即个，但什么机啊？吼，我又袂记啊吼，啊想着我这个补充啊。那么伊讲的时阵呢，输液，哦，或者是讲为汗出，或者是讲为呕吐，或者是讲为消渴、小便利索，就是讲小便有顺。还是做这个讲法。那么会算安尼啊？或者是讲为便难，就是讲大便困难，吼。如果比快药下痢，就是讲。下药啊吼，输滴的时阵安尼啊，下痢就是落屎啦，吼。所以若安尼动望着即个真液，所以就会治即个气味。哦，即种的理论听起来敢若不至于有即种的即个理由啊，但是咱中医分析就是安尼生，吼。那么会算安尼啊？真液互相到即个
所来造成气味，伊的这一个重要的这个原因啊。那么阿峰安尼咧分析，在中医来讲是无问题啦，但是在一般来讲，甲西医伊认为讲，啊，这安尼分析都无迄个道理啊，啊，咱中医讲，达得一提就是讲，达得讲的就是讲，那么本条就是咧讲，消咳是气味，就是气感啊，伊的这个原因之一啊。啊，你甲想，像阿峰安尼分析的，有会听无？啊，你嘛无同意阿峰这种讲法，因为你毋知影，你就否定啊，吼，毋知影你就否定。但是咱这拢是一直以过来1000年前，伊的这个病的这个理论来到即阵啊，嘛是共款安尼，吼。啊，所以你有无啊？有都安尼落去照伊安尼讲的，啊，落去分辨，啊，就会当一寡药啊，就会当来治啊，啊，治就有效啊，就是安尼些啊，吼。那么临床表现就是讲安怎嗽啦，吼，啊，甲吼脑安尼，定定感觉物件还是讲有痰啊，即种的情形啦。即个吼爱注意，伊即个痰吼，拢是安落，吼，啊有泡的，吼，这爱注意，因为那即个泡就是代表啥？代表肺泡，就是有走出来，而且现象。普通咱若正常的人哪有即种的肺泡？无可能啊，对毋对啦？会按照伊这西医伊的即个解剖好啦，伊这有一个肺绒毛嘛，对毋对啦？迄就是咧转换空气伊的即个所在嘛，是毋是安尼先？气急啦，然后有水鬼仔声啦，吼嗽啦，是气味的即个主要症状啦，是气湿酸降。因为咱中医在讲吼，气爱酸，吼啊气爱降，所以真奇怪哦。有诶吼，你下焦的这个病吼，对顶焦的这个气啊来甲治疗，奇怪，下焦的病好去，所以感觉真奇怪，吼。所以咱中医吼真注重这个升降，吼，这真要紧。意思就是讲，安尼才有正常啦。该升的就是爱升，该降的就是爱降，吼。所以有当时啊，你会说呐，胃气爱降的，结果伊胃气升，安尼就毋对去啊，吼。所以有当时啊，吼，咱中医的这个理论是过来1000年，吼，所经验、所印证来的，吼，毋是敢若最近的一寡医生安尼讲，毋是啊。所以大家咧研究这个过去，吼，有一寡这个，包括这个张仲景啦，包括华德啦，包括这个李时珍啦，吼，拢咧研究讲啊，伊安怎伫迄个时阵。迄个时代咧看病，伊所伫咧讲的，到底现在是虾米款的？伊即个情形安尼。所以咱拄仔伫咧讲的，就讲，有诶毋知听，我毋知啦。啊，你若是有问题，吼有疑问，也是讲你有搁较好，伊诶即个解说，希望讲毋免客气，透过咱。台北电话0229777138，台北电话0229777138，那么找阿红，吼，希望讲你会当指教，吼。所以咱伫咧讲，气感就是爱咳肺，迄才是痰有肺，吼。第二就是胸部爱痛，吼。按照张仲景，伊即个气音。甲会阵气味，并列提出另外一个原因，可能就是讲气味嘛有，吼嗽、胸部会痛，也是讲闷闷啊痛，吼，嘛是有即种情形，即个气感嘛，吼。第三会发烧，但是头一个发烧，到尾未发烧，所以你甲气病吼，你做你甲看。
伊拢会差不多伫咧37度。咱普通话说讲，即个什么呢？温度正常的即个体温36度半安尼来讲啦，对不对？正常的啦，吼，安尼来讲。那么伊拢伫咧差不多37度、31度、37度1、37度2，伊袂搁较起啊。所以你爱注意，就是讲，无要紧啊，你小看。但是这就是细胞伊的即个症状已经有症状啊，即个原因啊之一啊，好情形是安尼是。所以发烧，哦，那么伊个文我就歹搁过细落去啊，哦，因为时间渐渐直直追来啊，哦，所以简单就是讲，首先要来鉴别诊断，就是讲。首先，爱甲普通伊即个嗽，爱来分清楚啊，对不对？普通的嗽，无应该有咱即个痰吼，会安尼感觉安尼会臭啦，会安尼敢若人，这真重要。哦，啊有迄个泡，我拄仔咧讲的，迄肺泡，这真要紧。普通嗽感冒袂即种情形哦，这特别爱注意。那么所以。寸口霉数，即嘛是咧讲这霉，咱就甲烂过啊。因为这讲你听嘛是安尼，这都爱霉都爱实地落去摘，你才会当了解。用讲的拢袂了解吼。尤其是你毋是学医的，所以讲起你根本就听无，咱就烂过就好，莫浪费时间。当然，肺癌有分型，来就做治疗啦，吼。包括初期、中期，哦，那么中期，初期、中期就是讲哦，伊的即个镜头会扫啊，然后会无爽快啊，哦，也会算啊痰烂，咱拄仔咧讲的有即个泡啦，哦，一气的急，就是安那呼吸的较紧，是安那，就是肺有问题啊，肺有问题。所以，伊气无法度人真正常，哦，按照咱的即个心跳，哦，安尼咧实速，哦，所以已经出问题啊。就是我拄仔咧讲的，是毋是讲，即个吸的较侪，呼的较少，就变啊，就变气急啊，就是安尼，一直要呼吸，安怎讲？伊体内已经养分。已经无够体内来应用，所以安那爱赶紧吸，所以伊就气就会较急的原因啊，要去呼吸这个空气，哦，来运作。那么当然，包括的时阵安尼表含内底啊，这咱都甲烂过了吼。所以，咱讲就是讲，伊这肺癌吼，有一寡药啊吼，咱甲记者比较得较实在啦，但是毋是绝对性。安怎讲？在临床上，中医需要爱个以临证来做处方的这个加减吼。那么咱来讲一寡这个。主要这个中药了，黄芪、党参、杏仁、沙参、桔梗、百丈草、白花蛇枝草等等者，哦。那么这个药啊，伊的这个果实，咱就用甲人过。所以一般来讲，肺癌。尤其是伫咧气，这气吼，拢绝对会顺。所以是安爱落一寡党参、黄芪，来补气，就是这只。所以咱中医治病真注重这个寒热虚实的。吼，拄则咱嘛有讲，这个肺癌会小可会烘会烧嘛，对不对啦？吼，会燥嘛，所以咱内面有一个杏仁嘛，沙参。就是伫养气，
沙心就是咧用戏，所以你若是戏本身有问题啊，那么这笔沙心普通拢爱落比较的较侪啦吼。这是阿红谈到，那么这个什么啊？拄则咱伫咧讲的一寡专家吼，讲什么？扫你爱注意啦，吼会变成肺癌啦，毋对的吼，毋对的。所以阿红再来讲讲肺癌，在咱中医吼，伊的即个成因，甲需要治疗的一寡常用药，那么提供互大家来做参考啦。当然，包括我拄仔咧讲的吼，需要爱每一个人，伊的即个体质，甲含的气息种种的。甲伊是毋是有并发症，种种的，那么再来，即个处方，再来做加减调整啦吼。无就讲到这结束，期待一回讲即个网络，讲这时间继续收看阿红健康漫谈，再见，拜拜。甲我，你在空中相会。